我记得刚做完第一步时，有个女同学真的私信来问我，我男友常常玩下路，真的不会偷吃吗？于是我回，别怕，基本上在下路陪他长大的，99%都是还没当过兵的唢呐。没想到真的做第二步了，呵呵。由于我的女性朋友再度问了我，那些个 gank OP 点燃烧毁的到底是什么东东，那这次就来简单介绍一下。一、打 LOW 时常说的专业术语。二、如何测试男友对自己的真诚。要知道 LOW 这个世界闻名的情人终结者有他独特的一门术语，光是我所认识的就有这么多种，等我全部讲完，雷兹的头发都长出来了。因此我们挑几个比较重要的常听的来认识认识吧。 gank 动词，一般来说是一种由 jungle 到线上做突袭的战术。什么？听不懂？我想也是，这种说法女生怎么可能听得下去？那我们就换个方式，以女生的观点出发。在一个风和日丽的下午，你跟几个好姐妹正在逛街，突然你的店长打来要你赶回去上班，这就叫做 gank， 怎么样，还可以意会吧？于是你想请人代班，便打电话给了同事 A， 没想到同事 A 去了古关泡温泉，全身发热，正在 CD， 没办法，只好继续找人，打给了同事 B， 同事 B 一口就答应了，说让我来 carry 你吧。到了邂逅，你就开心的跟姐妹们继续去逛了街，到目前为止还可以吧。故事越来越精彩，突然出现了一群小屁孩，到处拿扑克牌在丢人，被好几张扑克牌 poke 的你整个理智断线，顺手拿了一瓶便利商店的 CC 雷蒙往其中一个屁孩的头砸了过去，这个屁孩顿时头晕目眩，站在原地一动也不动。这时屁孩的朋友突然叫他 Ray， 你真的很雷。由于屁孩们越来越超过你，另外一个好姐妹受不了，拿出了打火机，一个闪现到屁孩的身旁，点燃了他的毛是头毛。不一会儿屁孩的头毛没了，就倒在地上大哭，其他屁孩们议论纷纷着，惨啦，被手杀啦，一群屁孩拔腿就跑。从远方看起来，这群屁孩们排列成一个符号和两个英文字斜线 FF。 正当你以为事情已经结束时，便利商店的老板娘要你支付刚刚那瓶 CC 雷蒙的钱。惨了，刚刚逛街的时候所有人都把钱花光了。正当你想向路人求救时，一名男子经过，你一眼就看出他很有钱，因为他腰上挂了两把小刀，一把黄的，一把蓝的，脖子还挂了条项链。于是你在他面前假装掉了手帕，这叫 bait， 男子便轻易上钩了。一听完你的叙述后，大方的男子掏出了钱包，却发现自己也没钱。不过男子只是忘了领钱而已，于是他对你说了一句 BRB。不一会儿，男子领完钱回来解决了你的问题，从此你跟他过着幸福快乐的日子。怎么样，这个结局够 OP 吧，呵呵。讲完了故事，应该有让你们了解一些我们常用的术语。话说有些女生反应按下 DF 之后，男生表现得不痛不痒，这个原因实在说来话长，但是我可以教你们另外一招。如果男生还是每次都跟你说最后一场，然后又不带你去吃饭时，你可以这么做，先静静的假装妥协，然后仔细观察，你会发现一场LOW会有几次喇叭的声音会突然很杂乱，而他的情绪也会随之变得很激动，这个时候把你所有饿肚子的愤怒全部往他键盘上的 P 键发泄下去就对了。真要是那么万一吵起来，就去找美江帮你撞开文件，撞开锁链。八，最后要教你们如何测试男生的真诚。你应该听过有女生问男生说，如果全世界只剩我跟 LOW， 你会选哪一个？这种笨问题你要改一下，如果全世界只剩我跟九个会打 LOW 的男生，你会选哪一个？哦对，还有 LOW。当然也不要再问我跟你妈掉进海里你会先救谁这种古董问题。如果你男友有打 LOW， 你可以试着这么问，如果今天你是肾，我跟你妈残血，你会先救谁？不要想太多，跟着问就对了。或是你想要再具体一点，假设今天阿离对你放魅惑，你会怎样？要是他回答往前跑，走向阿离，甚至是看阿离在哪个方向，那么答案就很明显了吧。今天是一年一度的圣诞节，一样把这部影片当作圣诞礼物送给你们，祝大家圣诞快乐咯。差点忘了关灯。